because the damages caused by jadi satu isu yang we were locked down for 84 days never thought of using it SPP ni ialah protection 是有很多的小心 but I think very immediate and very obvious we are basically now number one in Malaysia 这是一种趋势线上的 kata jadi dengan pandemic yang COVID-19 ni The hotel industry and the COVID-19 pandemic has been very difficult times for the industry. But there was a little bit of hope when it came towards middle of June, when the domestic tourism was allowed, interstate travel was finally allowed again under the Recovery Movement Control Order, RMCO. So from there, from June onwards, we saw occupancy slowly picking up around the country. And it actually peaked out at on the Merdeka weekend. And the peak of the occupancy went up to as high as 42% despite its only domestic tourism. So there was actually a little bit of hope that domestic tourism can help the industry, can help the tourism and the hotel industry. But when we reached sometime in September, end of September, there was another surge of COVID-19 cases. That was the recent one. From 1st of October onwards, we saw occupancy coming down again. On the first week, it came down about 5%, and then another week, another 5%. Then in the middle of October until now, we see occupancy dropping even further with the CMCO being in place in Kuala Lumpur, Putrajaya, and also Selangor. So we are again back in a very difficult situation, almost similar to when we first started the MCO. And we are not able to predict. We do not see the light at the end of the tunnel yet. But with the interstate travel when it was first allowed in June, we saw hope. We can actually expect domestic tourism to be the main contributor to the tourism industry again. So when this come back in, let's say, end of the year, we are hoping by end of the year, domestic tourism will be allowed again. We believe domestic tourism will give a good push to the tourism industry and the hotel industry. We did a lot of surveys with our members with the hotel industry, and initially looking at the trend, we saw occupancy for the year to be about approximately 25% for the year 2020. And that is taken into consideration that certain borders will be reopened by end of the year. But we have factored in the current situational changes, and our initial estimate of a beginning of the recovery in middle of 2021 is now being pushed back. We are looking at end of 2021, if we are lucky, with more borders reopening, with more green travel bubbles being established, especially in the ASEAN region. That should be able to help us to push for recovery, and that will actually come at, we are anticipating the end of 2021. But we need a lot of policies in place, of course. Firstly, is all the green travel bubbles, and we need to establish certain areas, certain districts, or even certain countries that we can travel reciprocally from the other countries to us as well. So that will be a much needed market for the tourism industry. Domestic is good, but then it's not enough. We still need the international market to come back to Malaysia, and the policies on green travel bubbles and all is very important. We are in a lot of talks with the government. We are in talks with the National Security Council as well. We hope this will come soon, and it will help the industry. 产生了非常大的影响，特别是对我们马来西亚的旅游业几乎是灾难性的。今天我们非常荣幸请两位，一位是资深的旅游业的业者，还有是一位是非常年轻的业者呢，来谈我们马来西亚旅游业如何面对这个寒冬，如何想尽办法来面对未来。然后第一位呢是包奕雄先生，他是马来西亚华人旅游业工会的名誉顾问。 另外一位呢，已经是网红了，Jomi，他是Play Clan Castle的这个创办人，也是文创旅游的一个重要的舵手。那么，包先生，我们进入了这个新冠期复苏期啊，从 MCO 进入到 RMCO， 旅游业是逐步开放的，但是呢，我们的边界还是关闭的。 那么整体的复苏情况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那么我们有没有面对到真正的大家讲的本地旅游报复性的这个消费？其实呢，第一个疫情的时候呢，中国先锁封锁了全世界的这个边境。那么的话呢，对马来西亚来讲的话，因为
中国是一个热点，我们要去的时候呢就已经被锁了，锁了之后呢，当然我们还是抱着一种非常侥幸的心理，就像以前的这个 SARS 可能两个月三个月以后说会开放，可是没想到第二期第三期第四期不断的跟出来，变成了旅行社呢这方面的话呢就面对了很多很多这种的困境。那么的话呢，现在的话呢，你说复苏的话呢，我们现在也可以看得到呢，有部分的领域是有复苏的情况在里面，报复性的这一些我可以说呢是有，可是呢是属于不同的领域，你说航空公司根本就还没有，没有办法报复，没有办法报复啊，我们旅行社更加没有办法报复这个问题。是，那么到唯一的有三个点的话呢，他们可以拥有这个报复性的这一个消费呢，就是第一，酒店，酒店方面的话呢，我们应该呢要看那些高端的酒店，反而哦，对，是高端的，不是那一些说什么比较什么 three star 三星啊，或者是二星的那些，根本没有机会去报复。高端低价，对的。那最重要的，因为以前的话呢，好像是说一个大的酒店一个晚上要两三千块钱，他可能卖到一个七八百块钱或者五六百块钱，那就变成了我们这些平常就拥有这个机会消费不起的消费来消费了。那么的话，第二的话呢，景点，景点的话呢，当然的话呢，因为大家都被锁了那么久嘛，我是劝了这些人的话呢，好像说去的话呢也要照做 SOP 啊，各方面是登山 OK 啊，这些都 OK， 那么的话就是到公园里面当然保持 SOP， 那么的话在接下来的话呢，你说餐厅的方面的话呢，我们最近也有到国内去看，有风味的，有特别的这种的味道的古早味的这些的餐厅反而呢生意很好，你说平常的这些餐厅的话呢，就真的是因为大家说，哎呀，这是什么山珍海味都吃惯了，吃惯了。他们有这个风味，像好像说，我们最近好像我到太平区啊，我就看，有海鲜的粥啊，有那个海鲜啊，就很有古早味的这种的汤啊，就跑了出来。反正是简单的这个菜肴受欢迎。对啊，假设。我们的这个 RMCO， 在今年年底到期的时候呢，不再延续，那么也假设，国际特别是马来西亚说，我们主要的旅客游客的来源是中国，那么如果说中国方面边境也开放，你认为我们能够在多长的时间里面呢，恢复到我们疫情之前的状况？我认为的话呢，如果是像大家都已经开放的话呢，这一个情形的话，很快呢就会恢复回以前的，甚至可以说呢，做得更好，我们可能会拥有报复性的反弹回来。为什么呢？以前的话呢，我们曾经经过 SARS 的那种的时期的时候呢，真的是报复性的，那种的话是很可怕的，根本就是 V 型这样子弹上去，这个是如果是两边，因为大家都被闷了那么久了，是不是？如果大家都，我们不说吧，你说今天的欧洲啊，什么澳洲西方国家，你再这样子禁止他们都已经出来示威了，你还不给中国出来，是不是？你要给你也要让马来西亚人出去旅游啊，他们已经其实很多人在这里已经在，天天在问我什么时候开放，那我就说这个由不得我说了。那么 Jomi 呢，他是我们小型旅游业者的这个一个代表人物之一。那么我们想听一下 Jomi 在这段期间他是怎样熬过来的，因为他是经营一个小的这个hostel， 就是背包客的这个宿舍加上其他配套。那么这段期间到底他是做了什么东西让他今天还能够生存？其实老实说，一开始 MCO 的时候我们是松一口气的，我们没有很紧张，因为那时候我们在1月、2月、3月的时候，我们陆续接待日本的背包客，挪威的、菲律宾的，全部锁国了哦，又来住哦，我们就很怕到底这生意该不该做，因为你做下去，其实我们担心不是怕自己
得病，而是怕把这个病毒带回家，然后甚至员工把他带到他的家的时候，是我觉得我承担不起的，所以那时候我们其实一直在蛮紧张的，就想说，哎，两个礼拜完了吗？可能 close 了，如果 clear 完了，我们可以安心做生意，会不会更好？结果不是我，就两个礼拜，两三个月，再到年尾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蛮紧张的。一开始的时候就是蛮轻松的时候，我们就做直播，因为什么都不能做了。那不如大家都爱做直播，我们就尝试做。直播能做什么东西呢？直播我们还是以推广为主，因为以前我们做线下活动的时候，也就只有来到巴生或者是在这个时间点有空的人才可以来。可是我们把我们分享会丢上去线上的时候，其实变成他们更多人看得到我们的活动。所以我们其实那时候只是要让大家还知道我们还活着，甚至突破空间跟时间的限制，让更多人知道，哎，原来在巴生有一个地方每个礼拜都在办旅游分享会，有很多的旅游活动来体验。对，对收入是没有影响的。对收入其实没有影响的，就是可能做未来的投资那个方式。对，就是铺未来的路线这样子。那反应如何呢？这段期间？反应其实我觉得这是第一波是我们做在家旅行，就是在家里看直播分享旅游。然后在第二次的时候比较有不错的回响的是在我们做画完马来西亚这一块。画完马来西亚是我们找在地的旅游推广者，就是来分享旅游，然后跟叫小朋友去画画。因为那时候我们觉得旅游业停机，可是教育业超级蓬勃发展，尤其线上教育。所以我们就想说不如把我们的旅游内容丢进去线上课程里面，然后让小朋友在学画画的时候可以认识到马来西亚不同的地方。然后他就可以用他的想象力画出去，以外呢，这是播下一颗种子。疫情结束后是不是有可能他带着全家人去这些地方去旅行。那时候第一个阶段是这样子想，然后第二季更有趣是我们就做了 product， 就是所谓的衣服。因为那时候我就是我们跟 Arsen Studio 的那个创办人就是 Sean 谈的时候，还有我不要也只是帮你们推广而已，我希望你们也可以赚一点点钱，哪怕是一点点。所以那时候我们就做了一个 product， 就是 T-shirt， 就是把这些小朋友画的画，我们收集得奖的人变成一个 T-shirt， 然后就是18个小朋友集体创作的。然后这东西后面有这个 QR code， 所以如果你看到这个景点你觉得有趣的话，你要认识它的话，你可以扫描就进去我们的直播认识这些地方。所以每个人都是旅游推广大使，只要你穿着这件 T-shirt， 然后这个东西就变成一个 product， 然后它卖出去的话有一些些的小收入给这些推广的旅游业者。这是那时候我觉得也蛮感动的，有人有这样的一个对接，然后有这样的一个方式去推广。所谓后生可畏。既然这样的方法就在这种非常艰难的情况之下呢，他们想到的不是当前的收入如何的问题，是怎样在这个时候呢规划跟投资未来。这个我觉得就是为什么说后生可畏，我们可能在这个行业久了，可能就没有这种新的创意，没有新的一种措施，也就对未来就很悲观很消极。但是你看到 Zoomi 的例子，它是投资未来。那么对于大的这个旅游业者呢，到底是怎么样的状况？我经常说要活着就要想办法。包先生告诉我们，你想的是什么办法让你继续活着？一个大的旅行社甚至可以拥有超过180到200个的资源。它的费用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庞大的。你大的话呢，就好像一只恐龙，每天要吃很多东西才能生存。对，像 Romy 呢是小蟑螂啊，所以是所以打不死的小强，所以他比我好得多了。确实，因为要想瘦身的话哈，我们还是要面对很多的问题。是，你不能够是说啊，我就你走吧，你走吧，太没人情味了哈。第一没有人情味，第二你还有可能有法律上的问题，赔偿啊，各方面。所以说，可是在这种的情况，我就讲过，第一个疫情的时候呢，就是大家抱着很侥幸的心理，就说啊，赶快过吧。第二，不对了，第二的话呢，大家就开始有一种就好像他们的年轻人的想法，我们的知音，我们老了，他年轻，老板，可不可以转型一下？说。我卖榴莲可以吗？我说 OK，什么都卖，让他们转型，让他们就
大的旅行社，嗯，就像您讲的，怎么样去适应呢？大的旅行社只好，嗯，第一，我们当然，嗯，瘦身的话，早就在法律的那个里边，嗯，能够好像是说能够放的就放走了，嗯，放走了，放走了以后，在这还有一些呢，就再留下来，嗯，那么的话，到了第三期的时候呢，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因为旅行社已经到了零收入了，嗯，已经呢寒冬再加上那个大雪，嗯，那么的话呢怎么办？我们呢只好再瘦身，再瘦身的话就是说呢，好吧，轮班制吧，嗯，你上半个月，我上半个月，嗯，这个就是我们大旅行社唯一能够再继续生存。嗯，第四的话呢啊，又来了，嗯，那现在呢我们能够做的就是说，好吧，那现在的话就是减薪或者就是停薪留职，嗯，可是的话这究竟也不是一个好办法，嗯，所以呢我们现在呢想就是说怎么样在国内，嗯，因为国外的团建大的旅行社可以是说呢，嗯，几乎90%都是往国外的，嗯，出国举办出国的那些团比较多，嗯嗯，那国内的这些呢他们究竟还是新手，但他们也要想学，就像刚刚我们有谈过的，嗯，就是说呢怎么样去开发国内的这些市场，之前只看国外的经验，对，现在你不得不开发国内的这些市场，对，活着就得想办法，对，是想到了这个本地旅游这个办法，对，嗯，当然我们就在已经在走着了，嗯，在走着了这些东西，嗯，当然说也希望呢，啊，就是说呢这个疫情呢，就是说上天能够眷顾我们，嗯，不要再让它这样的，嗯，再这样子传下去，再这样子太激烈的话，嗯，真的旅行社真的是，嗯，当然我们想办法，可是我们的计划不如它变化的快，嗯，像就是我们本来是说我们旅行社呢，嗯，做国内我们已经开了到沙巴去，嘣一声沙巴，他又跟你疯掉了，嗯，啊，这个沙捞越，对不起，在沙捞越方面的话，他要进两天，进去两个星期，回来两个星期，我们现在也在，我们现在跟滨州方面的话合作的比较好，为什么呢？滨州的政府方面的话呢，他们会想很多的办法，就是说呢，增贴这个 box 这个的话叫升旗商啊，他比如说本来是50块钱一张票啊，他为了鼓励你们来槟城的话，你来买 bus ticket 的话，我给你20块钱，他鼓励刺激，所以我们就会举办这些国内的团，当然最重要的，价格要优惠，安全措施要做得好，卫生方面也要注意，SOP 方面就要跟足，当然我们的盈利不如国外的，可是究竟我们还是有工作做，让资源可以继续生存，可以继续生存。我期待疫情过后，将会有另一片春天出来吧。整天都在那里，希望呢黑夜尽头有曙光呢。对对对对对对，我们一定要抱出现在的乐观的，对对对对，一定要有乐观的。再加上现在刚才你提到槟城政府，包括我们雪兰莪州政府最近也拨出了200万，然后资助大家。让大家可以就是去酒店住宿的话呢，获得折扣，特别是对这个小型的这个旅游社啊，以及我们的导游，因为这是这样通过这种方式呢，把这个旅游券，就是这个折扣券呢，把它分发出去。我们知道像 Romy 这样，他在巴生就是想了很多有创意的方式来推广地方上的旅游。然后他们推出了一个叫夜游巴生，我看我在我们即使出国外面呢，也很少听到夜游一个城市的一种旅游方式，然后还有搞市集之类的。Romy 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这个创意是怎样来的？然后你们现在搞的这状况是反应如何？其实还蛮感动，在于因为我之前说一直在做直播，然后好像也就只能跟你们快点来，你们快点来，来了很久，过后旅游业一开放，七月的时候，就开始有人，我们就开始做轻量化的东西，就做了轻市集跟轻旅行。什么叫轻量化？
就因为现在规模缩小吧，我们不能什么东西都做大，也不能回到以前，所以我们就做十个人的一个住宿跟旅游体验，就是把它做成，对，把它做成夜游的一个概念，是因为白天每一间店都要 SOP， 怎样去排队一个一个去 scan。然后白天人流也多了，所以我们想说不如在晚上做这样的一个 tour， 就不会在太多人的情况下，就不是只是讲历史，讲这些店过去的跟现在的跟一些八卦的东西，在他们去不同的店跟一些古迹去聊这些东西的时候，他们也觉得还蛮好玩的。然后以前是白天走嘛，早上还要早上起来，然后又热，他们又不愿意去走这些 walking tour， 然后走完了累了就回家，所以体验没有那么好。那现在放到夜游，我们觉得好处是天气凉更愿意走，然后走了其实第二天他又可以睡到自然醒，醒了过后可能我前一天讲的那个咖啡馆老板的坏话过后，他觉得哎还蛮好玩的，要去品尝一下这一杯咖啡，所以去喝的时候 你讲的哪一间咖啡店老板的坏话、okay, 就是那个大红花咖啡馆，就是我朋友开的，我就讲这家店很有个性一下的，你们可以 try 他那个把大红花冰在冰块的那一杯咖啡，然后他们听了有想象空间嘛，所以第二天他有时间享受一个 me time， 自己去喝那个咖啡，然后他的巴生的旅游体验其实是更完整的，因为他有一个是跟着我们一直讲的，一个是自己消化然后变成自己的 experience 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个体验过后，蛮感动，是之前听我直播的人都有来，然后来了过后有一个插画家还帮巴生画了一系列的这个明信片，然后帮助我们推广巴生，所以我就觉得蛮感动，他们听了过后内敛消化过后还帮我们在做推广，这是我觉得蛮开心的，然后市集的话呢，是因为现在巴生其实都有一个汽车市集，是每个月都有一场的，然后他们现在不能出去做大型的市集嘛，我想不如你们十个十个来啦，来我的馆内，然后我们就是没有收租金，然后我们只是抽 commission， 也就是抽 sales 的 percent， 就是场地费这样子，然后因为我觉得现在疫情期间大家都很不容易，要出去摆摊也不能，要做生意都很难，我就说倒不如我们聚集在一起，你们降低成本，因为你们不用，就是如果你今天没有人流，因为疫情过后我们也不懂人流是多少，如果你没有你就给少或者没有给，如果你赚多，那你 contribute 多也是好的，所以我们就靠这样的一个共享资源，然后让大家可以在这里共同生存，然后假设是十个摊位，一个人切出去带五个人来，就是五十个人的 crowd， 然后当然它会越滚越大，所以我们就靠这样子大家一起共同生存，然后大家一起共享资源，希望也可以联盟共赢的概念去经营这个，让大家都习惯每个礼拜天在巴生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它就变成一个景点，可是因为现在大家受伤没有办法，就只好尝试以前根本不会想要做的东西，虽然是不无法跟以前比较，可是我觉得感动度温度凝聚力有做起来，那我觉得这东西都是我们未来最好的一个资源，所以真的是这次疫情让我们突然间做了很多以前都会不会想要做的事情，有一些新的收获，是那么现在我们在疫情之后我们讲的都是无接触啊，从线上打开这个管道啊，然后要改变这个经营的模式等等。那但是旅游业还是服务业，是需要体验的。是。那么在疫情之后，你认为我们的这个旅游业需要个人的这种体验的这个行业呢，将会有怎样的改变？因为考虑到我相信呢，大家疫情之后呢，是进入了一个真正的新常态。旅行社是一个服务性的这种行业，我们最重要的话呢，就是有那种接触感，我们叫做 in touch， 那么的话呢，譬如说我要跟一个我们的客人，他问我我要到台湾，或者是我到中国，我到那里去旅游，依我们经验丰富的人，我们可以跟你说明的很多，他面对面的话，那种的感觉跟各州一块的视频的话是差很远的。那么的话，这是第一。第二的话呢，如果你说线上的话呢，比较价钱，他比如说我们来一个旅展吧，旅展的话呢，你可以这里看，哎，这个卖1788，这个1688，那个1588，这个1388，你会在那里比较，这个价格。旅行社来讲的话呢，价格是很重要的话，
而且你的品质也是非常的重要，它会比较的。可是在视频里边，譬如说我们现在很多人可以说啊，我开个 Zoom 把你们全部带进来，你能够带多少呢？因为有些旅客你根本没有他的搭档，你根本不可能把他抓进来里面。你听，可是你在旅展上面的话呢，你这样子经过我们就可以请坐，我再跟你解释。这个就是服务性的这种的那种的接触感是很重要的。我们不否认线上是以后的趋势之一，旅展你也避免不了，这个是服务性的。就是线上我没有办法完全取代，没有人与人之间的接触，这个是重要的。对啊，还有很多的话呢，譬如说旅客他一进来，他可能不是他一个人的，是他可能是十个八个人，他有一种叫做领头羊的心理。我如果一买，他后面的朋友，哎，他买了，我也要买，哎，我也买，就这个就是这种的心理。所以的话呢，我相信，当然，这个线上的这个交易是会有，可是的话呢，旅展也避免不了。第三的话呢，最重要的，我相信以后呢，大规模的旅行团将会减少。那么你从你大型旅行社的角度来看，会有什么样的计划在进行做，以面对这种新的趋势？当然，我们还是要，以前的话呢，我们根本就不说线上的问题。我们最重要的就是开个旅展。现在呢，我们一定又要在线上，因为这个就是一种趋势，你跑不了的了。因为在线上什么都可以避免。所以您也要学上线上怎样？我不学也不行。所以说要生存就得想办法，就是这个意思了。对啊，我们必须就试着生存。对呀，我以前不知道什么叫 zone 的，可是现在的话呢，天天人家说 zone 啊，好，就 zone 吧。是是是，所以这是一种转型，是避免不了。对，Romy， 你对未来这个旅游业这个趋势，你会有怎样的看法？其实我以前也是在大旅行社、传统旅行社工作，然后其实我以前也觉得未来就是假设做导游吗？以前没有到做领队带出国的，然后以前那时候我也觉得只剩下大规模可以生存，因为他们有 wholesale、有 buy power、有 volume， 所以我一直觉得旅行社是越做越大的，因为这 incentive 这些大的团都是他们接的，反而小的很难生存，除非你转型真的就是做小的，所以在疫情过后我发现，哎，这些大的真的很可怕，我明白那个开销，因为我很多旅行社。反而小的好哈。对，所以就觉得越小越好，小强比较容易生存嘛。对，对，大恐龙就困难了。就我们现在要思考的是，在规模缩小的情况下，我们到底要怎么把利润留住，把成本降到最低，把伤害降到最轻，是我们现在要活下去的生存法则。所以我觉得尤其在做地方旅游的时候，它本来就是需要多样性的，团客是这一套，然后小众的客群是什么，这样子这个地方才会更精彩，因为它满足了不同客户的需求。所以对我来讲，我们在努力做的就是文创旅游，本来就不是这种大型的，所以现在的影响不大，那未来能怎样我们也蛮期待看有什么样的转变。当你提到这个文创旅游，我相信很多人都不明白什么叫文创旅游。好，你可以解释一下什么叫做文创旅游吗？跟我们比方说我们自驾去旅游，或者参加团去旅游，那么这个文创旅游到底是怎样的一个形式？那你又是怎样的能够教育我们的消费者来参加你这个文创旅游？其实文创旅游是应该可以算是本来是分开的东西，因为文创是文化创意嘛，文化就是我们在地的很 DNA 的，就是所有用时间堆叠出来的遗产、历史等传统的，可能是旧的东西。创意是新的嘛，我突然间 pop out 一个 idea， 它是新的 flash 的东西。可是创意的东西它没有经过时间的堆叠，所以它没有那个底蕴在，所以创意的东西要加上文化的底蕴，让它变得更满。然后文化的东西需要创意来让它有新的面向可以接触到现在的客群，所以文化跟创意结合起来就是现在的所谓文创。可是这东西其实有点 atas， 对很多人来讲，哎，什么来的？是。所以旅游是娱乐，是生活，也是一种教育。所以我们那时候叫 play claim， 就是哎，不要讲这样多，来玩就对了，来 play。所以在玩的过程中，我告诉你什么是地方的文化跟创意，这是我们一直在推动的。
那我们很强调做住宿，是因为我们希望客人通过住宿，他的体验是更满的。嗯，最重点是他的消费会提高，因为如果你今天只是来八升吃肉骨茶就走了，就是你就贡献了供八升一餐肉骨茶的经济。嗯，可是当你住下来的时候，你会无形间消费多几餐，所以十，然后再来就是你会买周边产品。嗯，待的时间越长，你会花更多的钱，然后当然住宿也是一块，然后待的时间长，你才有机会 join tour。所以对我们来说，就是透过这样的一个引流，然后让别人来住宿，然后有更深刻的体验过后呢，他再把这东西放上网络上去帮我们推广。所以它是一个 O2O2O 的过程，就是我从 online 吸引你过来了，然后你住了过后，你再帮我放上网去宣传。包括我们做儿童美术教育的配合，是因为我有时候觉得跟老人家讲这个有一点困难，所以我们从小朋友教育起，反正他就丢小朋友来，小朋友影响了爸爸妈妈，再带他的更老的爸爸妈妈过来，就变成一个亲子的话，其实也是慢慢在播这种子。当然这个是一个可能十年二十年的路，然后我觉得我们还在很起点的起点，所以也在努力慢慢看这件事情是否能够成型这样子。这个就是年轻人的可怕，他等得起。对，让我要问一下，你等不起的情况是怎么做？因为现在呢，我们边界不能开，外国游客不能来，那么你唯一的空间就是马来西亚这个板块。那么你如何要深耕本地旅游的这个品牌？如何要激化我们乡村城市的旅游？我想这个你们也必须要想办法。所以你等不起，那还是要做些东西的。对啊，这一次这一场的疫情啊，让很多的做国外旅行社的这些老板们呢，觉得原来国内也是那么丰富的，也是那么好玩的，那么的话呢，他们就好像我刚刚讲过的，我遇到我的朋友，在太平啊，连餐厅里面我都碰到，他说他来这里考察，我们最近呢也走了很多，像金马伦啊，到彭恩去啊，到槟城那些熟悉又陌生的地方。那么第二的话呢，我是觉得最重要的话，就好像他所说的，我们一定要把我们的产品弄成的很有创意的，让你去给你的客人觉得你的不同，就好像你说的，在一个稻田里面能够看到星星，吃个晚餐，收800块钱，我80块钱我已经很满意了。可是他可以请了一个特别的摄影，那是国际摄影师来的，我们认识的那个朋友，他可以拍，是不是？他又可以，我们可以说巧讨啊，那的他创意很浪漫化，对。所以的话呢，我是觉得一个产品，当然，我的朋友他是比较高端的啦，就是说能够卖的，我们这些的话就好像不容易哦，可是他有去尝试，他我也可以说他有成功啊，就说能够把这一个从他的这个困境，从做国外非常出名的家旅行社爬到做国外，这就是一个转型，我是觉得非常好。可是呢他加了一两个字，创意他值钱。对，就像他所安排，所以我们马上加进去，我们等不起，他等得起。我马上加进去，我马上就要卖，我马上就要把那个资金收进来。那你对政府还有什么期待？就是希望政府能够做些什么东西，以便激化这个旅游业。政府方面的话呢，我们最希望的话，那是第一，比如是说，援助金啊方面啊，因为在 MCO 的时候呢，他们都有援助，像支援啊1200啊600啊这些各种的措施，我认为是非常重要。第二的话呢，好像说他们延了，就是说那个贷款方面的话，我希望是说呢，能够再让了，就是说现在他是说你可以跟银行谈，可是决定权是在银行的手中，因为这个对旅行社来讲的话是非常重要的，这个政府如果不援助旅行社的话，真的是一片倒，所以我希望政府在这方面呢还能够援助旅行社，就是说呢让他们呢暂缓的去还这个贷款，
example 嘛，就是说呢，譬如是说，我有一位好朋友，他是做 inbound 的，就是说国外进来国内的，那他现在根本没一个人都没有，他拥有100辆的巴士车，观光巴士，他的贷款，比如说1.80，一个月是10000块钱，100部呢，100万，6个月呢，600万，他怎么还？他一毛钱他都收不回，所以你不让他还的，他就自动倒，自动倒，没有办法，第三的话呢，就是说呢，政府方面的话呢，也要帮忙我们这些旅行社呢，就是说呢，譬如说我们做国内，的话呢，国外我们不谈的哈，因为我们是马来西亚的这个旅游局，那么的话呢，如果是能够的话呢，在广告方面呢，资助我们这些旅行社，譬如是说 skin 酱，像外面你讲的 skin 酱， skin 酱的话，甚至有些人不知道在哪里啊，是不是？你跟他说，哎，那里的稻田的，你宣传 please 帮助他们宣传啊，你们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要巴生这样子宣传，他不讲的话，我都不知道他有一个在那边，他要播了那么多的种子在那里，是不是？Romy 呢，你有什么看法？就是未来这个旅游业会怎么样？那么你又希望政府给怎样的一些援助，来让这个旅游业呢，不只能够在这段辛苦的期间呢生存下去，然后甚至呢疫情过后呢有更大的一个发展。其实对我来讲，我一直在观察的是旅游，我一直觉得旅游推广不应该只是政府的工作，是官商民的配合，它才可以足以推广出去。所以等于说，我觉得每个人都是旅游推广大使。所以在这方面，当然透过政府最大的资源，就是可以做最大更大的这个推广的动作。然后民间是去执行的，因为这些业者本来就是负责执行，把最好的旅游体验带给客户的。所以确实推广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然后其实我在做的东西就是有借鉴了日本濑户内国际艺术祭的这个模式。那濑户内国际艺术祭我觉得很特别，是你去那里旅行的时候，你不是只是去看博物馆、美术馆、装置艺术，而是他去那里泡温泉，就是一个艺术体验。本地人跟外国人坦诚相见，赤裸裸看那个瓷砖，一种艺术体验。进去岛食堂用在地食材做的这些食物，也是一种食物艺术的呈现。然后包括你去剪头发，你看这一边大海，就没有镜子，看大海，然后把你的头发安心的交给艺术家帮你剪头发，它也是一个艺术 体验的形成。会剪出什么样的一个头发？就你就会觉得，我就觉得好特别，就是这样，就觉得哎，他们很厉害做行销，就是你用心观察所有我们最日常的体验，就体验是关键词。体验，所有最日常的生活，对外国人来讲，哇，都是一个很 excited experience。就看你怎么去行销跟包装这一个东西，跟怎么介绍出去，把故事讲得更精彩。所以我觉得他们很厉害，可是他们也是官商民的三方的一个配合，再加上他们也深耕很久了，像这个濑户内国际艺术祭是从直岛发起的。直岛是一个艺术家，在我刚出生的那一年，1988年。做了30年才把一个废墟岛变成一个艺术观光圣地。可是这策展人就把这个国际艺术祭做起来过后，很快的几年内，就是把16个群岛都变成旅游景点，然后一岛一主题，用这个复制模式下去。所以我觉得这样的模式是我们一直想要去学习的，就是怎么透过官商民的三方的合作去对接，透过日常的艺术包装行销去推广。然后我们也希望如果在巴生这件事情能成真，我们也希望可以带到不同的地方好好的去做。所以我们也在学习 这三方的一个对接，然后也希望政府给我们最大的帮助，去打开所有的我们不熟悉的领域，然后帮忙我们真正去 build up 好这一切。这次的疫情呢，对各行各业都是很大的挑战，但是刚才我们看到包先生呢，还有 Jomi 给了我们的意见，他们通过创意，通过想办法生存，就要想办法用这样的一个思维来面对未来，同时呢，他们还保持着非常乐观的一种态度，希望在疫情之后呢，大家呢重新可以重新出发，那么为他们各自的行业呢再发出光彩。那么非常感谢包先生跟 Romy 今天播出时间跟我们一起来交流，谢谢，好，谢谢，谢谢。